今天这个视频我们直接用手机去操作这个小飞机。现在我们直接把飞机展开，然后放平，长按开关，开启飞机。这个时候我们直接去连接手机就可以了。打开手机的无线网，然后搜索飞机的信号 FLOW 开头，点击连接，连接成功，进入软件，点开始。然后画面出来之后，我们做一个水平校准，点开右上角这个方框，点一下第一个、第二个这个箭头标志啊，点一下，飞机灯会快闪，这个就是水平校准。如果在户外，我们直接把这个模式调3档啊，60%是2档，100%是3档。然后起飞怎么起飞呢？左边左下角有一键起飞的标志啊，起飞之后再点开始降落。我们先起飞，点一下，好，飞机一键起飞自动悬停。然后这边可以操作摇杆，看左边这个上升、下降，右边这个往上推是前飞、往后飞、往右飞、往左飞啊，非常好玩的。再教大家一个更好玩的功能，点开我们这个航线规划功能，点开，这个时候我们直接划这个路线就可以了。我们比如说往左飞，往左滑动，那飞机往左飞，近一点的往右边，看到没有？往右，飞机会往右。非常好玩的功能，我们往后试一下来，往后，哇，挺好玩的。我们再画一个圆圈试一下啊！我去，看到没有？飞机还会绕圈，这功能非常好玩。如果这时候我们想降落怎么办？这边再点一下就是降落，点一下，啊，飞机自动下降。现在你们学会了吗？